在平时的生活中，家里的茶叶都作为生活垃圾被扔掉了。其实茶叶中钾的含量还是非常高的。有兴趣的花友们，我们可以把平时家里喝白的坛茶收集起来，装入塑料瓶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放在阳台上充分发酵一个月，我们就可以拿来浇花。使用时我们可以兑水比例按1:500进行浇灌。很多植物长上一段时间后，叶子就会歪斜，株茎不美观。球根植物经常出现这种情况，一旦光照不足，徒长了，叶子就会歪斜，不好看怎么办？在花盆一圈插入2至3根筷子，把过长的枝叶用绳子或细铁丝圈起来，然后固定在筷子周围，这样既不会限制它们的生长，还有助于矫正株茎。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家庭会常备一些维生素的药片，比如维生素 B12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等。这些药片过期后是可以用来浇花的。我们准备500毫升的水，加入一片维生素，充分融化后就可以用来浇灌绿萝、吊兰、君子兰、文竹、多肉等花盆里。我们家里的贝糖也可以用来浇花，可以促进根的生长，也可以为花提供大量的营养，对促进枝干的发育开花有很好的作用。我们在容器中加入适量的白糖，倒入温水融化，然后再加入50倍的水